浮遍落日的长街，难道邂逅只能有一面，瞬间就永别，唏嘘的岁月，让你的微笑镶嵌在心夜，交错的命运的傀儡不停地浮现，被人潮瓦解，或许抓不住看不见，梦中闪回无数画面，突如其来冰冷的风模糊我双眼、oh。今天天气可真好，明日就是陛下与神使大婚，明日也定会像今日一样的。好久都没出去走走了，走。神使，明日就是大婚的日子，还是不要出去了。你们齐国好像只规定了大婚之前夫妻不能见面吧，又没说妻子不能出门。再说了，我又不是去见陛下的。可是，但是万一出门正巧碰到陛下了呢？这皇宫那么大，哪有那么容易遇到啊？神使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？陛下，萌萌。你怎么来了？你都知道了？为什么要故意瞒着我？哎，不是。你先过来，坐下，消消气。明天还要做美美的新娘子呢。可是外面……不用担心，外面那些人不过是想让世家的女儿进入宫中。我不想你因为我有了被攻击的把柄，要不我们将大婚延后吧。不行，这门婚事是母后准许的，怎么能说延后就延后呢？陛下，如果皇位和我只能选一个，你选什么？陛下，我们一路走来，我知道，其实你一直以来的努力就是为了亲政一展抱负，所以我不需要你为了我放弃，我也不希望你为了我放弃。可朕不能没有你。萌萌，所以你放心好了，你和天下，朕都会好好守护的。可是齐言，我是个随时会离开的人，我怎么能这么自私？陛下，我可能很快就要回家了。什么时候？现在还不知道，那就等大婚以后，到时候朕陪你一同去。朕顺便可以去学习学习你家乡的知识，看看你的家乡是不是真同你说的一样厉害。陛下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吗？朕当然记得了。那个时候你不知道什么时候躲进水缸里，起雨的时候又突然冒出来。我没有躲在水缸里，那天我上一秒还在我家乡的林州桥，下一秒就穿越来了齐国的水缸里。或许我的离开
可能会像我出现一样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我就穿越回去了。可你不是答应过朕，不分手就不离开吗？对不起。没关系的，肯定会有办法解决的。不哭了，再哭明天眼睛就肿了。放心，万事还有朕。下雨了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别着凉了。是啊，神使。哦，好。陛下，这就是您要的萧神使的书。真寻，陛下，臣也未能找到任何关于穿越二字的解答。或许就会像我的出现一样，有一天或许突然就穿越回去了。陛下，这书还要还给萧神使呢。奴来捡。陛下，究竟是所谓何事啊？萌萌突然跟我说，他可能会突然回到家乡去，就像他突然来到这儿一样。他说他是什么穿越过来的，穿越到底是什么？朕不管未来如何，有一日你就做朕的妻子一日，有两日你便做朕的妻子两日。只要朕还在，只要你还在，我们就日日在一起。能做一日夫妻便做一日夫妻。陛下，您真的是玉树临风，一表人才，气宇轩昂，英俊，英俊潇洒，
鲁欢啊，只是把一生所学的成语都给用上。陛下，这都是为您学的。陛下，陛下！哎，大喜的日子，慌慌张张干什么？绅士不见了。萌萌，陛下，绅士说要进屋休息一下，就让侍女们退下了。我们看吉时快到了，就过来敲门，也没人答应。进屋一看，绅士就不见了。陛下，或许绅士只是在附近转转，要不奴才派人去找。哎，陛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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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陛下，陛下，无意覆盖落日的长街，难道邂逅只能有一面，瞬间就永别，唏嘘的岁月。当你的微笑镶嵌在心夜，交错的命运的傀儡不停地浮现，被人潮瓦解，或许抓不住看不见，梦中闪回无数画面，突如其来冰冷的风模糊我双眼。哦，陛下道个别，别让陛下听着。可这不明摆着吗？你怎么还说？他还能去？陛下，别跟着朕了。陛下，都怪你。那我说的也是实话。就真的要把朕一个人丢在这儿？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是阳城的第一场雨。从那个时候，我就知道自己的身体，只要碰到雨水，就会消失。那你为何瞒着朕？我不想让你分心的，而且那个时候，大家都很忙。所以你就打算什么都不告诉朕，编了个什么穿越的幌子，就这样一声不吭的离开，一声不吭的把朕留在这里？我就是知道你很难过。所以我没跟你讲。那你说我能怎么办呢？我也很难过，我也不想自己变成这副鬼样子。我
我更不想。我明明都在你身边，亲，亲，你却看不见我。陛下，陛下。当一阵风经过，沙砾与风味的焦灼，不怕错过，只可相比起也漫步的骆驼。当偶尔雨阵起阵，想你会握着未知的难过，不用哼着风的歌，不任何将变阴暗的天色。为你明白的那件事，你却已消失。我在黑夜迷失，该要怎么停止？爱你恍如隔世，可思念你留尘世。我和你中间要穿过千年承诺，看到时辰不好，不该对你发火。还在我身侧，我要去跨越。不过如果你消失了，会去哪里？回家乡吗？我不知道。那朕怎么找你？姐，你一定要记住，如果哪天我真的消失了，不管你到哪，我都一直陪在你身边的。朕不要你消失，朕不会让你消失的。今天的大婚好像被我给搞砸了。萌萌，你和朕说过你家乡的大婚，但朕还没和你说过齐国的大婚呢。天地为鉴，饮下这杯合卺酒，戚言与黎萌萌就结为夫妻，一生一世永不分离。我计算着池水朦胧的节拍，缘分如何穿越千秋与万载，才让我只为你而来。相爱是横跨历史的心态，相爱不是与生俱来，爱上你不是个意外。你是未来的传说，爱情与明日的来客，遥望过的星河，心如穿过你的脉搏，一定梦没听过，你在我的耳边，还是生命的魂魄，破灭之火，你是需要的烛火，在何城市照亮了我，想牵引你而快乐，想你唱过的歌，看你看过的颜色，你是我退潮。萌萌，朕不是说过没有朕陪你不要自己出门吗？我没有自己出门，你看这不是有人跟着吗？而且我要不是出远门，我是去看太后而已。朕陪你。又下雨了。Thank you.
萌萌。哎，陛下，你还好吧？没事。你这要去哪儿？我刚刚吃多了，想出去散散步。不行，你就在屋子里散。不行，哪有人在屋子里散步的？我要出门。好。你可以去外面散步，但是你得答应朕一个要求。你说。鲁欢。在。陛下，这是您让奴准备的东西，都在这儿呢。这是什么？手伸出来，鞋套套上。谁爱去谁去吧。萌萌，朕只是怕你又突然消失，朕也不知道怎么找到你啊。姐，我知道你是怕我淋到雨，可是我不可能每天都不出门，我也不想在每个下雨天都这样小心翼翼的。我们应该过好当下的每一天，不是吗？还是你想以后回忆起我们在一起的时光里都这样束手束脚的？对不起。没事，既然不出门的话，我们在屋子里玩游戏吧。好，你想玩什么？朕都陪你玩。好不容易教会你们斗地主，谁下一把输了，谁就跑出去大喊三声我是傻瓜。一个三十，要吗？不要。我也不要。三色轮七扇子，对酒。奇怪，你们怎么都不出牌，故意让着我呢？怎么会？不会不会，不信你看我牌。你明明有一对三，怎么不出呢？哎，你有一对大小王，不出等着晚上加餐用啊？我看错了，真是。我输了。哎，那陛下，陛下，我是傻瓜，我是傻瓜，我是傻瓜。陛下，这是你的夫婿，你输了，就等于朕输了。会变透明，那我要一辈子待在这儿了。可是，我想妈妈，想朵儿了。萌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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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不说话呀？说话呀，萌萌。您说的，萌萌萌萌，我刚刚是回到现代了吗？准备好啦，三二一。
天，你别擦了，我没有被淋到。朕可以不擦了，你可以不走吗？我不允许你离开朕，这是命令。是做噩梦了。你答应朕，不许离开朕。七爷。嗯。我看到妈妈了。我洗澡的时候，突然回到了我的家乡。还有昨天在御花园，在那滩水里面，我看到我躺在病床上，他坐在床边，一直哭一直哭。他好像很需要我。怎么会这样？我现在好像不淋雨，不碰水，也会变得透明。我好像真的要到了要回去的时候了。齐国，这不在自然规律当中啊！真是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这，臣还需要时间去推算，还需要多长时间？请陛下恕罪，臣无法计算。那你告诉朕，
若是他找不到回去的办法，会怎么样？朕恕你无罪，你老实说。回陛下，这皇后娘娘从异界而来，本就不属于齐国，这也就是她身上所出现异象的缘故。虽然她现在还能恢复，但世上的万物都有它存在的法则，如果违背自然规律的话，那违反规律会怎么样？如果皇后娘娘无法回到属于她自己的那个世界，恐怕她就不存在了。陛下，陛下。不用跟着我。假如你终究要离开齐国，回到自己的生活，那也应该是由我送你离开。齐言，我舍不得你。朕知道。能不能答应我一件事情？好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大海吧。
夏里与风爱的焦灼，不怕错过，只可相比起也漫步的骆驼。当偶尔雨撑起着想你和我这未知的难过，不用哼着风的歌，不顾任何将变阴暗的天色。为你明白的那件事你却已消失，我在黑夜迷失，该要怎么停止？爱你恍如隔世，可思念你留成诗。我和你从前要穿过千年承诺，看大雨滂沱，你仿佛还在我身侧。我要去跨越，去触摸你的那刻，却望不尽你对岸本就变透明的轮廓。要怎么诉说这颗心如此坎坷，真的想要握紧你手，心里的寂寞。可你却劝我近一点就会定格，在内心深处停嘴，爱我的你